空气压缩，空气什么原理啊？类似虹吸管原理嘛？有没有用到电呢？就这样抽水啊？用到那个空气大气压力的问题。左边那条长水管的要灌水，灌满了再把它封起来。右边那个弯曲管上面，你看也有一段那个是要用空气的吗？大气压力的作用啊。